周杰伦的歌曲给我们年轻的朋友好不好？好啊好啊，周杰伦的歌曲，弟弟妹妹有没有听过周杰伦？有知道哈，知道周杰伦对不对？亚洲天王，好好好，有。好，那这首歌曲呢非常的著名，就是周杰伦的非常中国风非常有名的耳熟能详的一首歌曲，叫做《青花瓷》。有听过？有。好，那有没有听琵琶弹过？没有。没有啊，好，那今天让大家这个欣赏一下我们用琵琶来，用琵琶来表现这一首《青花瓷》。对对对，哇！谢谢，中间有一段那个我们两个对不到调的，对啊，那个升 key 的那个时候，对，没有讲好，花有点垂尾，这个就是有点，这个就是代表我们吃谈 life， 没错没错，对对对对，不是这样，没有夹，
对对对，有一个这个生僻的桥段啦。好，那哎，既然是现场赖舞的，我们来问一下，有没有台下朋友有没有特别想听的歌曲的类型？也可以，或是说想听什么歌？大家有没有想要听什么样的歌曲？演奏或是演唱？对呀、啊。如果有，有没有想要点点歌？对，大朋友小朋友都可以。有吗？妹妹有想要听什么歌吗？看起来什么？稻香。稻香啊、哦！刚刚他们有，刚刚那个声呐的哥哥姐姐。声呐的哥哥姐姐是不是有唱过这首？对不对？是吗？对。对，那他们想要比看看谁？想要听谁唱的比较好？不然这样啦，那个叔叔唱一小段给你听，好不好？好。对，代表说，哎，我们真的是。现场，我们真的是在 live 上面。哎、欸，姐姐想要好，还有想要听什么歌？《西莫安讲》啊，《西莫安讲》。《西莫安讲》是客家话。好，那我先唱，我先唱一小段。好，我们先唱一小段这个稻香。